招牌马桶盖搭配一身短裤短袜造型，秀场天王诸葛亮即将重出江湖，主持餐厅歌舞秀。这次的歌舞秀不仅场地豪华，而且还邀请侯怡君、王彩华等人助阵。他向大家保证，歌舞秀的精彩程度绝对不输当年。哦，阿姐，这个大家看我今天来送，欢迎欢迎。我要讲到有人讲到啥物啊？哎呦，不要笑较扎鼻。啊，这种物件来当秀来面叫不同。对。过去诸葛亮的歌舞秀总是票房保证，这次在北中南举办的豪华歌舞秀，他除了保证比往年更精彩，还说如果票房太好，为了回馈观众，绝对会加长演出，一定比电视秀还要好笑。那我们讲得很欢喜啊，对哦，啊，就是今麦经济大家无好啊，啊，去海边一张票起来遐困，这次歌舞秀豪华版的演出，诸葛亮保证声光效果十足，除了有大小明星助阵之外，还会挑战一小时的爆笑喜剧。台湾情报记者王博亚、李成颖采访报道。